我就害怕他肺上有什么问题。肺部没有问题啊，肺部听着还好。那我们很冷。大家好，我是香香。大家好，我是小贝贝。我们这边呢现在有点冷哦，可能我穿那么厚，外面很冷的。我家小贝贝咳嗽时间比较长啊，反反复复的咳，吃药也没吃好。妈妈，他说你穿2件，我穿3件。你说嘛？大家好，我穿3件。好，我不说，你自己说。我不说，你说嘛？我害羞，害羞。今天带他去镇上的卫生院看一下，有没有什么问题，真的特别担心。晚上睡觉也不咳，就是早上咳的比较厉害啊。大家好，我摸测了3件，测了2件。他不敢说，他有点害羞。这个兔宝。那我们现在去吃早点，然后我们去看医生好不好？现在是星期天，应该也会上班吧？那走，还戴着头盔，这个小贝贝的头盔。哎呦呦呦呦！走吧，去吃早点去，走吧。这个是什么？嗯，什么姿势？嗯，走吧。哎呦哎呦，怎么这样走啊？嗯，走。哎呦，这个臭宝贝。大家好，我刷牙。家人们，我们快到卫生院啦！妈妈，我好白了。你白了噶？你看，走啊！因为好久了，他就是反复的不好，早上起来咳特别的厉害。没有，就是一直有时候晚上又不咳，然后早上起来咳特别的厉害的那种，吃药也没感觉有那个什么变化。检查体有点肿啊，2个都有点肿了，听着有点好吧？没事的。我就害怕他肺上有什么问题。肺部没有问题啊，肺部听着还好。你家里还有什么药吗？我们开药好啦，现在要干嘛去？现在要去回去。对，那个药去哪？吃的，等做雾化的。回家去做雾化去，好不好？我想了。去哪里玩？好了，走。去玩好不？去哪里玩？随便找个地方玩。这里没地方玩呀。随便找。哎呦，拿出来。别弄坏咯。好不好喝？好喝的。干嘛去？去垃圾啊。去嘛。